来91页，进入91页喽。91页我们要教的是演练2的题目。翻译2大家都会写，所以我们就直接写完，让大家自己写完了。接下来这个写法呢，你要能看懂哦。所以有些学校啊，或者是老师没有教的话，我觉得是必须要讲的，或者是你必须要学会的。好，就算老师教，你可能选择性没有听进去也是不行的哦，因为这个方法是我们的课程里面的内容。好，这叫树状图分解，也就是说，我一棵树，然后展开的叶子展开下去，不断的分解再分解分解。好，那我们可以把这道东西先填上去。那我写这种题目的技巧，其实我不会管它的数字我不会管它的数字。就是说，你可以第一种你就再写一次，第二种你就直接把它标上去。好，那所以我们来想一下，从下面来往上看的话，这是应该要等于这件事情，然后呢，它拆解出这件事情。所以这个乘上去是就这件事情，再还原回去是就这个。好，所以它的意思就是说，大家可以拆解出这个乘这个，这个乘这个。好，因为大家都自己写，所以我们就是搭配这样讲解就可以了。好，所以我们就可以分别求出甲、乙、丙、丁的值喽。好，所以这是第一题。那甲的分解式是什么呢？那我们就用这个方法，所以就可以把所有的分解式给写出来。好，那这个是一定擅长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写起来应该就很顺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把答案给写上去。那有没有哪一个乖乖的？好，来，那接下来第2题，我建议各位要养成一个习惯，把叶子给圈起来，散落下来的叶子来2是这一个，所以630的标准分解式是2。再来3呢去圈，真的圈起来，你圈过你才有感觉，3的2次，对不对？再去圈换5，对不对？5把它圈起来乘5，再来呢再把7给圈起来，7乘7。你说不对啊，它怎么会在这一层？你说有9有分解哦，所以9就不能再圈了，所以是圈7，所以算出来的答案应该是2乘3的2次乘5乘7，所以树状图分解也是必须要会的哦。OK， 好，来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范例4，范例4。